以前每次看那个电影音乐的演奏会，都是看到好莱坞的。这一次终于有一个属于台湾本土的音乐会。我是台湾人呢，我拿台湾的身份证啦。先睡，睡觉起来，台湾就不一样了。演奏本土的电影音乐，大家一起欣赏，会有更多我们对于本土文化的珍惜与爱护，那是建立我们共同记忆的一个很重要的一步哦。很期待那个晚上的降临，大家可以在草地上一起分享我们看电影时候的感动跟快乐。你以后就是骗子一号，你呢就是骗子二号啦。为什么我是二号？如果收集到时代带来电话的话，就可以做一个超大儿童去异次元哦。我是杨雅哲，请您来看我的电影与音乐，就在台湾电影五十年五十部草地音乐会，3月12-13，高雄市立美术馆。